6月25日，电视剧《阿喜》在京举办了发布会，剧中饰演阿喜的任重出席发布会，为电视剧开播助阵。电视剧《阿喜》是以智障男孩阿喜的坎坷经历为主线，歌颂了人性的善良、真诚、执着、正义等优良品质，充满励志色彩和正能量的电视剧。他被欺凌，遭坎坷，要敢不听我的话，你看我怎么治你！喝了他，过匀一点，过匀一点，快！我今天是不是可以回家了？记着啊，回去谁都不能说这事儿。哥哥，我求求你啊，我不能丢掉这里的工作的。饰演阿喜的任重前不久与姚笛传出恋情绯闻，被媒体问及此事时，任重则是调侃道：“我拍戏的时候都会用爱去感受他们。”不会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因为我把每一个跟我传绯闻的人都用爱去感受他们，我觉得他们都是我的女朋友。姚笛要跟我急了。文章在《海洋天堂》中出演一个自闭症患者，与此次出演智障男孩的任重一样，都是出演的特殊群体。有媒体问任重，觉得自己的角色和文章的角色哪个更傻一点？任重笑道：“当然不能说小文傻了，肯定是我傻。”我肯定不能说人小文傻呀，对吧？我只能说我傻。那个小文的《海洋天堂》非常棒，当时感动了我一次。